19日凌晨，北京顺义国际机场附近大爆炸，13名中共官员全斗失败外逃，中共习近平派出武装直升机追杀，外逃官员在逃往机场路上全部被炸死，无一生还。据悉，这是中共自50年前林彪外逃事件以来最大规模外逃行动，其中包含9名中共高级军官。22日，中共重判红二代任志强18年，并且禁止保外就医。显然，习近平希望任志强死在监狱，考虑任志强现在70岁，18年徒刑等于无期徒刑。习近平以强硬姿态证明自己仍然牢固掌握大权，为清算中共官员外逃事件，消除红二代任志强重判18年政治冲击。22日深夜，中共习近平大规模调集坦克、军车进入北京，防止军事政变。自由民主党曾经分析，正常程序无法解除习近平权力，只有极端措施可以打破常理，利用突发或者意外事件暂时冻结中共集权体制力量，导致习近平无法正常行使权力，才有可能推翻习近平毛氏个人独裁统治。美国纽约市皇后区111分局华裔社区联络官昂旺涉嫌非法充当中共代理人，于周一9月21日早上被捕。纽约市皇后区111分局社区联络警员昂旺被指控担任中共的非法代理人，听令中领馆，报告中国公民在纽约地区的活动，并为中方提供参与纽约市警活动与警界高层接触的机会。该案在纽约侨界引发关注。他2014年就已开始听令中领馆，2016年才加入纽约警队。他是不是接受命令加入美国警察的，可能是培养的。他父母还是藏族共产党员，不过大部分帮中共做事的人都不是以前在中国接受过训练，而是在这边吸收的。不过指控书并没有说昂旺是间谍，而是说他担任中共的代理人，在中领馆的指示及控制下执行其任务，以中国代理人身份从事相关活动，却没有在美国司法部登记。例如起诉书中说，昂旺向中领馆官员谈及让藏族人主动送情报的重要性，指出我们用反向渠道促进中共利益，让藏族人主动送情报，而不是中共领馆官员去藏族人社区找情报。纽约警界被中共渗透得很厉害，不单单是皇后区一个，包括曼哈顿和布鲁伦，很多管社区事务的都被吸收，我们都看得出来。请到大陆去访问，这些小警员和探长到大陆吃喝玩乐，中共对社区的扰乱，警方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不像亚洲的低层警员没有什么权利，只有老板说了算。但是美国是分层负责，一个警局队长就有很大的权利，一个社区事务的警员就可以把你的社区游行否决掉。
他找一个理由就行，因为美国的上级尊重下级的权利，一部分警官都会受他的影响，因为你是关于亚裔社区的专家，人家就听你的意见。没想到他到中国领事馆去请示，中国政府的眼线非常广泛，监视蒙古人、西藏人，监视我们华人，然后结交犹太人，结交美国的上层阶层，多管齐下，掌握所有的资料。中共渗透严重破坏美国人生活方式和价值观。共产党果然不愧为依靠间谍打天下。以前国民党大败，国民党的国防参谋都是共产党员。你有什么办法呢？昂旺只是小咖而已。昂旺被起诉的罪名包括充当非法代理人、电信欺诈、虚假陈述以及妨碍官方程序，但人们普遍认为昂旺只是个小咖咖小角色而已。社区知名度远比昂旺高的一个人，影响力和昂旺完全不是一个等级。他有没有登记注册外国代理人呢？人们说起的是滕绍俊，在纽约的主流社会圈子里，常能见到他。相对于他的中文名字，英文名字 Fred 的知名度更高。2016年至2018年。美中公共事务协会连续3年为纽约警察局 NYPD 举办警民合作午餐会，每一次纽约警察局局长等警局高官及中共驻纽约总领事均有到场。滕绍俊便是该协会会长兼执行总裁。滕绍俊曾做过华策会会长，也初选过市议员。他是北京周报杂志的发行人，满头银发，戴着金丝眼镜的就是他。他专门跟高级警官联络。他的警民活动午餐会，每次警察总局局长都会去。相比这个中国西藏文化保护与发展协会只是一个小咖。他组织了一个叫美中公共事务协会，它有2个目的，一个是拉拢美国的治安人员，另外一个是拉拢美国犹太团体。根据大公网，香港的优势究竟是什么？纽约知名度最高的华人滕绍俊这么说一文。滕绍俊的名字总是跟一系列的中美交流或香港与美国之间的交流有关。他早在1986年就加入了美中关系全国委员会，是中美交流基金会驻美国资深代表、东西方研究所顾问委员、美国外交政策协会荣誉学者、纽约经济俱乐部资深会员。他还担任过纽约香港协会主席、全美香港商会主席。2015年创立了美中公共事务协会。大公网文章中说，滕绍俊1959年从上海移居香港，1969年从香港移居美国。他的角色是担当中美超级联络人。自从创立美中公共事务协会以来，他在美中2国知名度迅速上升。协会每年都要举行多场活动，包括中国全球伙伴关系等。大咖走上层路线，根据社区说法，滕绍俊完全是走上层路线，不走昂旺这种下层路线。和美国的高级政客、高级警官、共和党高层接触，主要供美国犹太团体。成立美中公共事务协会后，
他邀请犹太公共事务协会和犹太的宗教人士到大陆访问，通过犹太人联络美国高层社会的人。现在基本上每年美中公共事务协会的年会，纽约州、新泽西州的政治领袖、商业领袖，包括犹太人和非犹太人都会去。以前上海是犹太人集中的地方，但是中共占领之后，通通赶走这些犹太人，大部分到了美国和澳洲。原本犹太的宗教人士很反共，但是据说中共在上海修建犹太人教堂，把这些历史古迹修复得很漂亮，带他们参观，演讲中国保护犹太人的历史古迹和教堂，却不提中共赶犹太人的历史。因为美国的犹太人对美国政治有很大的影响力，曼哈顿中城59街中央犹太人教堂一个地位很高的拉比，因此变成中共的说客。他在美国的宗教界影响力很大，一直在当中共的说客，就是他们拉的线。他在过去10几年已经达到很高影响力，和高层社会水乳交融。美国高层社会做事非常平稳，就不会像低层的红旗侨领这样打打杀杀的，他们这些都不会搞。不过记者查阅美国外国代理人登记网站，滕绍俊和他的美中公共事务协会都未注册登记为中国代理人。中共上中下层都渗透比苏联厉害。最后，关于中国在秘密监视华裔美国人方面的行动规模，人们认为中共做间谍比苏联厉害，苏联是个别吸收，而中共是谁都要，像水渗透进沙子一样，一大片，上中下层全部大量渗透。各式各样的都凑在一起，而苏联是单线的，就不能将美国的社会都了解得一清二楚，而中共不一样。所以卢比奥参议员说纽约和旧金山中领馆才是间谍中心，一点也不错，因为纽约是全世界的首都，美国的高层社会、文化界、学术界、财经界、新闻界、广告界都以纽约为中心。